徐总以个人身份回购了宝兴手里腾越的股份，这个呢是股权赠与合同。徐总将自己名下所有腾越的股份无偿转让给你。腾越不是要卖给安奈达吗？腾越已经明确拒绝了安奈达收购。当然，如果你想出售的话，需要重新和他们谈判。 什么时候决定的？有一段时间了。那他怎么一个字都没有跟我说？啊？江小姐，您不是应该比我更了解徐总才对吗？他这么骄傲的一个人，难道会以此为筹码，继续向你摇尾乞怜的示好吗？ 腾越已经搬到了城南的经济开发区，里面有个鞋帽服装产业园，产业园里呢有智能化的生产线，地址我也会稍后发到你的手机上面。张胜他们呢？一个都没有上。徐总不仅还给你一个欣欣向荣的腾越，而且他把你最喜欢的车也给你找回来了。 现人在哪？我不知道。但是他和我说，他太累了，想要休息一段时间。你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The phone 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徐思这小子呀，养花一点耐心都没有。之前。 我给他送过去的花儿，没几天都成干尸了。哎，就这盆儿，这盆儿是最用心的。出国之前特意拿过来跟我说，让我帮他好好的照看。徐思出国了，嗯，出国了。他去哪儿了？具体去哪儿，他谁也没说，也没告诉我和他妈妈。坐吧。 徐思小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他爸爸还在世，特别疼他。有一次，他让流浪狗给咬了，委屈的一直哭，一直哭，谁哄都没用。最后，还是他爸爸给他买了一杯奶茶才哄好的。难怪。其实，这次他能回来工作，我和他妈妈真的很高兴。 至少，他已经开始面对和接受他以前最想回避的东西了。特别是，你跟他交往之后，你真的改变了他很多。其实他也改变了我很多。我和他一开始可能还会有些背道而驰，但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慢慢的。 我和他的想法、行为，都开始变得统一起来，而我却在最后才意识到，一段事业要想成功，是需要付出和牺牲的。只有你付出了、牺牲了，你才知道什么应该放弃，什么不应该放弃。感情更是如此。 你们两个，都给对方一些时间吧。